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卡斯。嗨，我是戴芙妮。上次男众所就是我。我们今天又来爬山了，耶！今天天气看起来还不错，但有点小闷。我们今天在九分这边，然后等一下要爬的叫做乌尔察湖山。爬完山之后，还可以去逛九份老街。其实我是比较想逛老街。其实我是没有想逛老街，不然我们就分开行动好了。就是这个像茶壶，有没有？口在这里，完全不像啊。发挥你想象力好吗？然后它没有那个耳朵，所以叫做乌尔察湖山。好，只能说台湾人想象力真是太丰富了。还好吧，我就以前那些天文学家更强，看星星可以想到一个星座，是吧？这边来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如果要来爬茶壶山的话，要怎么就是坐交通过来？先到那个忠孝复兴站那边搭车，车子要往金瓜石的方向，车号是1062，然后直坐到底，就会到茶壶山的登山口这边，也不是茶壶山的登山口，茶壶山的谷底，然后才可以慢慢爬，然后爬到一半才会开始要往登山口的地方走。也可以从台北火车站搭火车到瑞芳，再转公车。瑞芳也太远了吧？哦，我们刚有经过瑞芳啊。我们刚经过瑞芳，你都在睡觉。现在在茶壶山的登山口，然后这里还超美的，下面那里有那个阴阳海，然后就是有两个颜色，我觉得很美。哎，这里有那个弯弯的路，很像纽西兰那边有那种弯弯的路。我们在茶壶山的登山口这里认识了一个泰国来的生物学者，我觉得超酷的。Met new friend。最后200公尺。Go。茶壶。现在下山的路上要拉这个拉绳。Stephanie 快好啦，下雨了。好，不是你那边拍到拍很久。下雨了，这条路走下去还要2小时，有点紧张。我们在，我这里就是，我们在国外爬。总之呢，今天茶壶山就到这里。那我们看看，等一下会不会去九份？如果有去九份的话，就是应该也不会在影片里面。然后茶壶山这里好像秋天来会比较美，因为有芒草，所以大家可以秋天再来。那今天茶壶山影片就到这里咯，拜拜。这份你要说再见吗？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喜欢分享耶，拜拜。好久没有讲这句话了，拜拜。